本节目由老中网与牛角荣媒体联合赞助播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onia。我今天呢要带大家来吃的这间甜点店呢，它是位于 Berkeley 附近，里面 Chinatown 附近的甜点，它叫做 UC Dessert。他们家除了很多元以外呢，他们还有卖 Lady M 的蛋糕。那我们就继续吃给大家看吧。今天呢，跟大家介绍这间甜点店呢，他们特别的呢是他们有 Lady M， 你就不用特别跑去洛杉矶吃了。我点了他们的绿茶，漂亮的。亚洲有些地方已经都驻点，但是这间在目前吃不到，要跑到南边圣何塞湾一点。他们就来先吃吧。比起你还要特别找人代购啊，或自己跑下去啊，你如果只是很心血来潮想要吃，那这边就有。嗯，怎么样？的确是那味道。哎呀，可爱，还用这个摆盘，然后还撒一堆抹茶粉在上面。好了，那换你介绍另外一道。我刚才点的其实是黑糯米，椰汁黑糯米，可是他给我的是椰汁西米露。我其实是喜欢西米露，我先试试看。嗯。很中规中矩的一道甜点，我觉得它的椰汁可以再浓一点，这样子的就比较水。我自己是喜欢再勾的。那再来这个呢？我点这个是龟苓膏，正宗的龟苓膏，它其实是金钱龟的瀑布的壳去弄出来的，所以就听起来有点恐怖。但是它其实市面上已经吃不到比较正宗的龟苓膏，因为金钱龟很贵，也快濒临绝种，就比较难吃到。我放的是这个糖浆。你可以跟他选炼乳、炼奶，那只是我们今天选的是 syrup。广东或香港朋友告诉我们，我不知道炼乳是你们本来就会加的，还是我没听过。他有问你要不要炼乳，我好像没有遇过。他的那个龟苓膏是冰的，然后他的糖浆是热的，所以他倒进去的时候就有点那种温的感觉。因为我很少看到有人给糖浆是给热的。就还蛮特别的，吃饭。嗯，我觉得我糖浆加很多，可是它这个龟苓膏是还蛮苦的，所以这样吃起来才不会太苦。下一道姜汁汤圆，一碗有八颗。原本啊，他们有巧克力口味，然后虽然有点怪怪，可是想说就是很新鲜，就点来看看。我没有吃过巧克力汤圆。结果他们现在没有，暂时没有巧克力的。你们如果有空来，应该就会有巧克力的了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八颗里面有四颗红豆，四颗是芝麻。我先喝汤。你喝看，姜的感觉。可是我觉得已经它不算弄得很辣了。姜，很香哎。我觉得算不辣了。不辣，可是好姜味好重。这应该是芝麻。好，我先咬开了之后给大家看。咬一口。它是不是馅不够多？你很厉害，你用看就知道，光咬进去口感就知道它的那个汤圆皮比较厚，然后咬进去。我来吃红豆饭汤。答案是，真的是红豆。可是你看馅很少。好像在吃糖水面团。你看这个那个，好像芝麻就快要跑出来了。然后我希望这一颗就是皮比较薄。不会。你已经灰心了。嗯，你吃吃看啊。好。这样。中奖啦！你自己看这个面积，跟刚才差多少？我现在整口都是芝麻哦，然后咬完了之后，另外一半也满满都是芝麻。棒。我觉得他们是自己包的。好啦，那这就是今天的影片啦。如果大家想吃甜点，然后又想要吃到 Lady M 蛋糕的话呢，那就欢迎大家来这间 UC Dessert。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支持可以购买，